睡眠呼吸暂停在医学上根据发病的机制的不同，可以分为阻塞性、中枢性和混合性。第一类阻塞性的睡眠呼吸暂停发生在上呼吸道，由于软组织在睡眠时松弛，阻塞了呼吸道，导致呼吸暂停。第二类中枢性的睡眠呼吸暂停，由于中枢神经系统病变引起，导致中枢神经触发呼吸的机制受阻。第三类混合型的睡眠呼吸暂停是由上述两种原因共同导致的呼吸暂停。如果长期未经治疗，睡眠呼吸暂停会导致许多的慢性疾病，比如心脏病、心律失常、心衰、二型糖尿病、肥胖，乃至增加车祸的风险，因此需要引起大家足够的重视。常见的睡眠呼吸暂停通常伴有打鼾的现象，临床上阻塞性的睡眠呼吸暂停发生比例较高，患者往往很难自我发现，通常由家人发现，然后由专业人员进一步的检查确诊并处理。